这是地球寒冷期结束前的最后的冬天。欧亚大陆东部的黄河流域，大雪刚刚停歇。公元563年，一支来自黄河西岸的远征军一路向东，向黄河流域的另外一个王朝发动反攻。主帅是56岁的杨忠。这位自信的将军在远征开始前，向王朝的统治者夸下海口。军队的数量，并不是决定战争胜负的关键。将军并没有食言。自从离开都城，这支仅有1万人的骑兵一路凯歌。如今，他们刚刚越过敌人在北部边境修筑的长城防御工事，决战即将到来。公元6世纪，中国黄河流域在短暂的统一后，重新陷入分裂与混乱。鲜卑人建立的北魏分裂为东魏、西魏2个王朝。公元550年，西魏王朝统治者宇文泰在与东魏较量中，深刻意识到实力差距，开始着手一项影响深远的军事改革。原本由鲜卑骑兵组成的王朝军队，如今开始有了大量汉人将士的加入。北部长城脚下的鲜卑贵族和黄河流域最有权势的汉人贵族，成为这个军事帝国的最高统治者。血统、武力和才智是进入这一统治集团的考核标准。游牧人与汉人在同一个统治机构里，分享王朝的最高统治权力。这些文武双全的贵族家族，此后将统治中国长达400年。杨忠，这位出生在长城脚下的武将后代，成为这一贵族集团最有势力的20位将军之一。有效的军事政治制度，最终改变了中国北方的力量格局。不久后，东西魏政权分别被王族之外的大臣篡夺，形成北齐与北周的对峙。如今，北周决定部署一次周密的反攻。在今天山西省北部的长城脚下，杨忠等来了一支远道而来的盟军。这是一支强悍的草原骑兵，突厥。这一部族的祖先是为柔然打造铁器的锻奴。公元552年，突厥部落建立汗国。之后逐渐统一大兴安岭到咸海之间的土地。对于分裂的2个中原王朝来说，游牧帝国突厥的政治倾向，将直接决定双方在军事斗争中的胜败格局。在这次征讨北齐的战事发生前，
北周王朝的皇帝派遣使者来到突厥境内，希望可汗能够出兵助战。木杆可汗似乎并没有食言，他带着浩浩荡荡的10万骑兵，准时与杨忠带领的北周骑兵会合。北周统治者的军事计划是，杨忠与突厥联军从北方，另外一支由3万步骑组成的军队从南方夹击北齐。双方约定在今天山西太原会合。然而，南方援兵却被一道新修筑的长城阻挡在北齐南部的国境边上。为了防备日益壮大的北周，北齐在两国边境上修筑长城，南起今日山西省吕梁市境内，北至五寨县境内，沿吕梁山脉绵延200多千米，沿线设立36处戍堡。在今天山西省可兰县城东南方，山坡上隐约可见石砌的城垣残迹。墙体的两侧壁面采用不规则的山石错缝相互叠压垒砌，中间填充乱石，这便是其中一座北齐戍堡苏姑戍的遗址。北齐名将胡律光在今天山西临汾一带迎战北周将士。北齐名将和他新修筑的长城防御工程，破坏了北周南北夹击的军事计划。如今，杨忠唯一的援军是突厥骑兵。然而，选择游牧部族担当盟友，风险远远超乎想象。远远望见城门楼上大规模布防的北齐军队，木杆可汗毫不犹豫地决定放弃进攻。刚刚缔结的盟友就这样成为战争的旁观者。一场计划周密的军事行动，以将军杨忠的孤军奋战告终。北周将军杨忠的英勇，给北齐统治者留下了深刻的印象。这次战斗之后，朝政混乱的北齐转入防守之势。在向草原撤退的路途中，突厥骑兵一路劫掠，中原王朝之间的分裂战争，为游牧部族创造了攫取财富的绝佳机会。雪后的清晨，蓝天救援队的几名志愿者在天津蓟县附近的深山里寻找一段古长城遗迹。2013年6月，正是在这片山野的深处，他们发现了一段鲜为人知的长城遗迹。这段长达12.7千米的古长城遗迹，正是北齐长城。由于年久失修，长城塌陷严重，但仍然可以看出 V 字形的整体走势。
这座石头修筑的烽火台，高度超过2人的身高，是至今保留最好的北齐烽火台。为了防卫西面的北周与北方的游牧部族，北齐曾经先后6次修筑长城，总长度达到1500多千米。这些长城的大多数被明代长城所利用或重修。今天居庸关、慕田峪、古北口、金山岭、司马台、黄崖关这些著名长城段落，都是明代在北齐长城基础上修筑而成。由于山高路险，明代放弃重修蓟县境内的这一段长城，因此得以留存至今。依靠这些绵延在北方防线上的长城，农耕与游牧之间保持着微妙的平衡。然而，这种秩序却在公元577年被改变。这一年，两面受敌的北齐亡于北周之手，长城内外即将重燃战火。公元580年的一个夜晚，长安城笼罩在一片异常的寂静之中。皇帝在半夜秘密召见，让39岁的武将杨坚满心忐忑。此时的他并不知道，自己一生中最重大的转折即将发生。身居高位的父亲杨忠，使得杨坚的政治生涯早早开始。15岁时，他就成为王朝的骠骑大将军。女儿嫁给北周皇帝宇文赟，更为他的政治命运带来了不可预测的变化。出乎杨坚意料的是，此时的皇帝宇文赟已经成为奄奄一息的垂死者。这位一生荒唐而傲慢的鲜卑贵族，没有力气留下最后的遗言。皇帝身边最有权势的几位贵族和近臣，正酝酿着一场宫廷政变。杨坚被推举为执掌大权的领导者。这天深夜，皇帝宇文赟成为一具冰冷的尸体。年仅7岁的鲜卑太子，此时已经成为皇位继承人，而杨坚掌握了整个王朝的军事和政治统治权。之后的几年中，杨坚平定北周旧臣起兵，巩固权力，并把改为鲜卑复姓的汉人恢复成汉姓，以表明自己的汉族正统身份。公元581年3月，41岁的杨坚如愿成为一个全新的王朝隋的统治者。黄河流域重新回到农耕民汉人的统治之下。历史的使命以不容分说的方式落在了杨坚头上。
他需要重建秩序，甚至重塑帝国子民的价值观。一个全新的统一王朝，结束了中国长达300年的分裂与混乱，并试图在农耕与游牧的分界地带，重新建立起交往的秩序。一支使者队伍离开黄河流域的都城长安，进入北部草原深处。队伍的首领是富有经验的前朝使臣长孙晟。此时，在帝国北部草原，游牧部族突厥的骑兵已经整装待发。战争一触即发，鲜卑人长孙晟将决定一个新生王朝隋王朝的命运。北周统一黄河流域时，突厥感受到威胁，几次协助北齐旧部图谋复国。北周只好以和亲的方式安抚突厥。当年28岁的长孙晟曾经护送北周千金公主来到草原。隋王朝建立后，突厥可汗以北周王室女婿的身份，召集北方游牧部族，向篡位者杨坚发出武力征讨的声明。突厥可汗的威胁刚刚发出之时，一队身穿胡服的人向帝国北部的长城工地行进。隋文帝杨坚希望用农耕民族的方式，在北部边境修建起一道长城。然而，新成立的隋王朝并没有太多可以利用的劳动力。征召当地的游牧部族修建长城，显然是不得已的行为。新的汉人王朝并没有在北方边界建立起足够的威信。夜晚，1000名胡人偷偷逃离队伍。直到隋朝官员向修筑长城的人许诺以财物，这些胡人才来到工地上。游牧人显然对于修筑长城并没有任何经验。这道仓促修建的长城，只是在北齐长城的基础上，将土堆到一起，用人踩马踏的方式夯成一道土墙。隋王朝的第一道长城只用了20天就修建完毕。对于突厥骑兵来说，这道土墙随时可以轻松跨越。此时，使臣长孙晟成为隋文帝杨坚最后的希望。长孙晟这次出使的目标是突厥可汗的弟弟处罗侯。早在可汗迎亲的欢迎仪式上，身为游牧部族后代的长孙晟，依靠精湛的射术，赢得了处罗侯的好感。两人迅速建立起友谊。在突厥生活期间，
长孙晟在处罗侯的陪伴下，游走于整个北部草原，将突厥的方位、地形默记于心。长孙晟发现，可汗的弟弟处罗侯，由于在突厥人中颇得人心，成为兄长嫉恨的对象。突厥采取的是部落联盟制度，在大可汗之下，有各管一片领地的小可汗。这些本该听命于大可汗的部落首领们，有着各自不同的心思。由于缺乏清晰的贵族等级制度和皇位继承制度，在草原上，暴力总是与争夺继承权的斗争相伴而生。长孙晟发现，这是突厥人最大的弱点。挑拨突厥内部关系，将成为有力的秘密武器。长孙晟给处罗侯带来的是大量来自中原的奢侈品和食物。受到更高待遇的是统治今天中亚一带的另外一位突厥可汗。长孙晟的努力在几个月后得到回报。公元582年4月，突厥率大军南侵。正当大部队高歌猛进之时，其中一支突厥联军擅自引兵退走。长孙晟的离间计谋，使得隋朝躲过了这次生存危机。这场战役之后不久，突厥帝国分裂为敌对的东西两个汗国。在此后漫长的岁月中，隋王朝一直贯彻着长孙晟提出的突厥战略，结交西突厥，打击东突厥。北部边疆的忧虑缓解之后，隋文帝杨坚开始了统一长江流域的战争。公元589年，在长达300年的分裂之后，长城以内迎来一个统一而兴盛的王朝。2007年，在今天山西可兰县境内的山坡上，村民耕地时发现了一块石碑。石碑上的记载证明，这座山坡上的石砌长城修建于隋文帝时期，现已坍塌为石滩状，残高50至80厘米。根据方位和走向判断，这段长城和杨坚下令修筑的第一段长城重合。石碑记载的是重修的经过。突厥分裂之后，杨坚于公元585年下令在北部边境修筑长城，西起今日宁夏灵武的黄河东岸，向东经陕西横山，抵达绥德境内，绵延300多千米。
今天宁夏回族自治区盐池县境内，长城遗迹依然可见。这段长城主要采用堆筑法，并没有夯实，如今已坍塌为鱼脊状。墙体残高1至2.8米，残宽5至13米，沿线筑有墩台，外形呈覆斗式。基宽6至8.5米，残高3至6米。与墙体不同，墩台夯打坚实。在隋文帝杨坚统治的23年中，先后5次下令修建长城。这些长城大多利用农闲季节，对前朝留下的旧长城进行简单修补而成。时至今日，大多已难觅踪迹。随着隋王朝力量的迅速强大，突厥再也无力构成军事威胁。对于新的大一统王朝的统治者杨坚来说，长城更像是一道农耕与游牧的分界线，他没有必要把长城修得高大坚固。公元604年，一位隋王朝的优秀工程师宇文恺，带领一帮能工巧匠，带着测量工具，奔波在长江、黄河与淮河间。这一年，隋文帝杨坚病死。他的第2个儿子杨广成为继任者。杨广曾经在王朝北部和中部先后担任地方长官，在对江南地区的武力征伐中战功卓越，对于整个王朝的形势有着比较深刻的认识。此时，距离隋王朝统一长江流域已经过去了10多年。南方平原早已成为隋王朝北部边疆战争的军粮基地。然而，从长江以南到有水路通往北部边境的涿州，路途十分遥远，军粮的运送成为严重的问题。当上皇帝不久后，杨广在自己的宫殿中召见宇文恺。这位新任统治者希望在更靠近江南的洛阳修建一座新都城，并建造一项沟通南北的水利工程。宇文恺的工程设计与施工管理能力，早在隋文帝统治时期已经得到了很好的证明。杨坚当上皇帝的第4个年头，为了解决都城长安的粮食运输问题，这位鲜卑骑兵的后代，从小对于科学与算术表现出异乎寻常的热情。他用木额下挂铁链来测量河床高低，以保证水道的畅通。为了精确计算修筑河堤的高度，以及下挖河道的深度，宇文恺创造出一套复杂的数学公式。现代科学家推测，当时很有可能已经拥有由开立方的方法推演出的3次方程式解法。科学高效的工程管理经验，更是宇文恺的长项。
在隋王朝建立的第2年，他用短短10个月的时间，为皇帝建造起一座当时世界上最为巨大的都城。如今，他的才华再一次以无与伦比的方式展现出来。经过6年3次大规模的修建，世界上最大的运河工程宣告竣工。大运河纵贯南北，全长约2700多千米。它第一次将中国的5大水系——钱塘江、长江、淮河、黄河和海河——全部连接在一起。运河修竣的第3年，军粮源源不断，通过运河运送到隋王朝北部长城脚下的涿州。踌躇满志的杨广下令，隋朝军队从水陆2路向高句丽发动攻击。然而，皇帝杨广没有想到，这次远离故土的远征，成为他人生中最大的滑铁卢。隋王朝为后世的中国留下的，是一条具有旺盛生命力的古老运河。直到今天，南来北往的货船依然活跃在运河上。这些依赖运河货运生存的人们，在漫长的运输路途中，以船为家。川流不息的运河水，寄托着他们古老而淳朴的生活希望。公元609年冬天，一支庞大的出行队伍正在穿越河西走廊。召集这次行动的正是隋朝第2位皇帝杨广。他们的目的地是帝国西北部的边境，长城脚下的重镇张掖。对于这位一生都在马背上征战的皇帝来说，穿越帝国北部的大规模出巡，绝不是游山玩水。2年前，隋炀帝杨广曾经带着50万全副武装的士兵和10万匹战马，在隋长城西端接见了东突厥启明可汗。为了这次出行，皇帝下令帝国的伟大工程师宇文恺建造了一座行走的宫殿。皇帝和数百名侍卫在这座移动宫殿上，接受着游牧民突厥惊讶的目光。神奇的创造力让来自中原的皇帝得到突厥人如对待神灵般的敬仰。东突厥的首领启明可汗亲自为皇帝的驻地除草。这位曾经高傲的草原帝国统治者表示，愿意率领部族改变生活习惯，以中原的农耕民族为学习榜样。杨广毫不犹豫地拒绝了突厥可汗的请求。
虽然东突厥向隋朝表示臣服，然而杨广还是要将防御的主动权掌握在自己的手中。为此，他采取了修筑长城的防御办法。就在北巡的4个月前，隋炀帝调发100余万壮丁修筑长城，西起今天内蒙古准噶尔旗境内，东至和林格尔县境内，全长约120千米。这段长城的西端起点随嵊州榆林城，至今仍有遗迹留存。如今，隋炀帝不再满足于单纯的防御战略。经过艰难的跋涉，皇帝的出行队伍穿越祁连山，到达位于河西走廊中部的张掖。今天中国甘肃省西北部的张掖城，在中国边疆史中有着举足轻重的地位。自从汉武帝在河西走廊设立郡县，张掖成为扼守中原王朝西北大门的军事重镇。然而，隋炀帝杨广看重的却是这座城市的贸易价值。丝绸之路开通以来，从中国的黄河流域到欧洲大陆的地中海一带，贸易日渐兴盛。突厥崛起后，从中国西北部边境到拜占庭波斯的东部边境，第一次被一个强大而统一的游牧帝国统治。此刻，隋朝的统治者杨广希望将贸易的中心转移到帝国内部。在杨广离开都城之前，一位帝国出色的外交家裴矩被派往张掖城，主持当地的贸易市场。裴矩不仅是一位招商引资的能手，而且还是一位孜孜不倦的地理情报收集者。他向杨广递交了一部亲自撰写的地理著作《西域图记》。在这部图文并茂的书籍中，他描述了亚洲腹地44个国家的地贸物产，将通往地中海的主要贸易路线一一列述。最后，他向皇帝提出了对待西域问题的政策性建议，运用和平方式，以隋王朝的财富和威望，争取并获得这些王国的认可。沿着祁连山的冰雪融水，隋朝皇帝杨广走进了张掖城。这一天，这座小城的市场热闹非凡，远道而来的胡商挤满了整座城市。来自西域与中亚的27个国家首领齐聚张掖，与隋王朝的皇帝举杯畅饮。隋炀帝的这次西巡，时间长达半年，地理距离超过2000千米。这是中国皇帝第一次抵达如此遥远的西北边境。杨广西巡之后，西域商人源源不断越过长城，
到达帝国的都城长安和东都洛阳，再通过大运河到达长江下游的杭州。长安、洛阳和杭州商铺林立，四方货物云集，来自西域和中亚的商人开始在这些城市定居。隋王朝的统治者杨广开创的是一幅前所未有的国际贸易图景。隋王朝西北部长城边关附近的雁门郡，迎来了一段灰暗的日子。这是公元615年夏季，出巡塞北途中的隋朝皇帝杨广得到密报，一支突厥大军正在向帝国北部边境发动攻击。皇帝只好快速逃到雁门郡城中，希望能够借助长城边关躲过一次来自游牧民的致命攻击。此刻，庞大的突厥骑兵正在穿越雁门山。隋王朝最高统治者的生命，第一次受到高悬的游牧利刃威胁。第一次远征高句丽的军事行动失败以后，杨广又连续2次发动大规模东征。这位精力旺盛的皇帝，以一种近乎狂热的偏执，将隋王朝的国力与民力当作赌注，希望能够赢得亚洲世界的敬畏。然而，庞大的征兵计划和有去无回的远征，使得帝国内部涌现出越来越多的反抗者。隋王朝陷入一片战乱当中，国力和兵力在短短几年之内迅速衰退。突厥骑兵的围攻进行了32天，雁门郡一带的39座边关城池被攻陷。杨广被困雁门，使王朝内部的政治家们看到，皇帝正在失去对北部形势的控制。王朝内部从此叛乱四起。在隋炀帝生命的最后3年里，北方游牧部族并不是他最大的敌人。动摇王朝统治根基的，是此起彼伏的农民起义。而结束杨广生命的，是他自己的部下。隋王朝，这个短命的统一王朝，以及他的末代皇帝，为后世留下了充满争议的话题。隋王朝是中国历史上承上启下的统一王朝，
他成功地结束了中国长达数百年的分裂局面。从此，中国在大多数的事迹里都保持着政治统一。北部边疆长时间的和平与稳定，使得长城内外的农耕与游牧都迎来了自己的发展高峰。隋王朝创造的是一个史无前例的农耕王朝。在这个王朝的末日来临之前，它的人口总数接近5800万，开垦的土地5585万顷。直到隋朝灭亡20年后，国家粮仓还在为后人提供食物来源。在中国新疆维吾尔自治区北部，矗立着许多武士状的石雕人像，这是突厥文明遗留在草原上的印记。正是在隋朝统治时期，突厥以粟特文为基础，创立了部族的文字，开创了游牧民族拥有文字的先河。成功解决了北部边疆危机的隋王朝，拥有了足够的国力和财力，修建一条足以让后世震惊的大运河。长城与运河，一横一纵，一刚一柔，成为中华民族最宝贵的文化遗产，也成为中国最重要的文明基因。新生王朝遭遇游牧铁骑，英雄皇帝杀马利蒙，分裂突厥，结交中亚，博兴丝绸之路。大唐王朝借助西域风岁体系，开创帝国天下的盛世。